你常常腰酸吗？我遇到最近很多腰酸的个案，都是因为他用力的时候肚子很容易膨出来，然后这个膨出来的感觉就像是咳嗽的时候你肚子会凸出来。咳嗽。所以你可以试试看哦，你咳嗽的时候肚子是膨出来还是凹进去？标准应该是咳嗽的时候是肚子凹进去，把气送出来。但是用错力的人会反向，他就会把肚子膨出来，然后再去咳嗽。这时候你会发现他小腹或是肚子会异常的硬，或是比别人还要凸出来。那他在负重拿东西的时候，他就会很容易把肚子膨出来发力。这样子其实对腰椎是非常不好的，而且负压太大的时候，反而腰椎容易受伤。所以首先要改掉的就是你发力的时候或是用力的时候，其实不可以憋气，所以可以讲话或是吐气的时候处理。所以像在做重训的时候，你做扛杠要起来的时候，反而要吐气，这样才是标准的。所以你拿东西抱小孩都应该要吐气去发力，肚子不要膨出来，这样才是不会让腰椎压力变大。